大会亦都审查第14个5年规划同埋2035年远景目标纲要草案。纲要指出，支持香港提升国际金融、航运、贸易中心同埋国际航空枢纽地位，强化全球离岸人民币业务枢纽、国际资产管理中心同埋风险管理中心功能，支持香港建设国际创新科技中心、亞太區國際法律和解決爭議服務中心等等。又提到完善港澳融入國家發展大局，深化內地與港澳經貿科創合作，擴大內地和港澳金融市場互聯互通，高質量建設粵港澳大灣區，推進深圳前海、珠海橫琴、廣州南沙、深港河套等等粵港澳重大合作平台建設，並且要加強憲法、基本法和國情教育，增強港澳同胞國家意識和愛國精神。